大家好，我是明白。这节我们看看一些常见问题的解答。之前在第一期的时候，就会遇到一些就是比较，经典的问题，也就是比较大家都会遇到的问题。我给大家在这里专门做一节课解答一下。第一堂课就是 WebScript 可以抓视频吗？不能。WebScript 可以抓的类型，我在前面几节课已经讲了，可以抓文字，可以抓图片，可以抓链接，可以抓表格，其他的都抓不了。抓视频的话，不能抓视频，但是我们可以用那个选择去抓视频的链接。当然也，我试过爱奇艺可以抓到，当然其他的话，大家可以试一下。抓的话还是用link 选择器那一节，直接用 link 选择器。点击视频，它就会将视频的链接转下来。当然也不一定是全部都能转，大家可以自己去试一下别的网站。我试过一些是可以的。第二个问题，WebScript 可以抓取移动应用的数据吗？第一期就有些同学来问，就是 WebScript 可以抓得到吗？可以抓知识星球吗？回答是不能。LabScript 是运行在 Chrome 浏览器中的一个插件，所以说你要抓取的数据必须是在浏览器中，在 Chrome 浏览器你能看到它才能抓到，比如这些东西零评论数零，点赞数11，能抓到它才能看到，能看到的才能抓到。就是说，如果你要抓移动应用的话，你可以搜一下你要抓取的移动应用是不是有网页版本。有的话就能抓到，比如微博它是有网页版的，还有美团它也是有网页版，五八同城它是有网页版的。如果你要抓取的移动应用它没有网页版，那用 WebScript 就抓不到。你可以尝试其他方法，比如编程。第三个，WebScript 有的同学就会来问，WebScript 可以抓某某网站吗？某某网站吗？可以抓阿里巴巴吗？可以抓淘宝吗？可以抓速卖通吗？可以抓亚马逊吗？这个问题下面就能回答。WebScript 只能抓取在 Chrome 浏览器中显示的数据，所以说你要问能不能抓这个网站，你只需要将这个网站在 Chrome 浏览器中打开一下，将你的网站在 Chrome 浏览器打开。如果你要打开的数据在浏览器中能看到就能抓，能看到就能抓，看不到就不能抓。当然，能看到就能抓，这也不是100%的，要看你那个网站的反爬虫机制厉不厉害。如果它非常厉害的话，就抓不到。当然，目前我遇到的基本上99%都能抓。OK，如果你要问网站能不能抓到，WebScript 能不能抓某个网站的话，不用来问我，只用将你这个网站在 Chrome 浏览器中打开。如果网页中就能，你要看，你要抓的数据能看到，就能抓到。还有 WebScript 可以抓，能抓手机号吗？这个问题就是大家莫名其妙，就是你问我能抓手机号吗？我也不知道你要抓哪个网站的手机号，网站的手机号能不能在网页上看到？你不能说人家用户五八同城，人家用户如果没在，就是网页上留手机号，你用 Web 去抓，这不叫抓取，你这叫黑客，你这叫黑到别人的服务器里面去抓别人的手机号。Web Scrape 不是黑客，不能做到一些，比如说 Web Scrape，有人会问 Web Scrape 能不能帮我抓到别人的微信 ID，能不能帮我抓到别人的 QQ 号？能不能通过微信来抓到他的 QQ 号？在这里统一回答一下，抓不了。WebScript 不是黑客，你要问 WebScript 能不能抓到你这个东西，你就直接参考第三个，将你要抓取的网页，WebScript 也只能在抓取浏览器中显示的东西。如果你要问 WebScript 能不能抓到你要想抓的东西，把它放到浏览器中，点击一下，如果浏览器中能看到，就99%能抓到。如果浏览器中看不到，
就抓不到。这个问题以后就是这个答案。第五个，已下载了 WebScript 的安装包无法安装。就 WebScript 安装问题，就我们直接看第一节的环境配置有详细的视频演示步骤。第一节有的同学下载了 WebScript 的安装包，然后直接双击，这肯定是不能的。因为 WebScript 它是一个插件的安装包，并不是我们和 Mac 下的安装包，也不是Windows 下的 EXE，所以它无法双击。双击是会显示一些不正常信息，要么错误，要么是无法安装。安装的时候需要拖入到浏览器的界面，而且是固定的页面。第一节中大家可以参考第一节的环境配置。第六小节，抓取的数据下载到本地，打开显示乱码。就 WebScript，你如果将 CSS 文件，比如说我们这个，然后 export 下载到本地以后，用 Excel 打开是乱码的话，这不是 WebScript 的问题，是电脑不同电脑它的编码问题。这时候大家直接点开这个链接，它会，这是我百度到的一个 Excel 乱码的解决方案，大家按这个操作一下就可以。如果这个方案解决不了，大家可以去百度一下 Excel 打开乱码，去找一下其他的解决方案，一般都可以解决的，这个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第七个，抓取图片时点击抓取后就卡住不动了。WebScript 的老版本、旧版本，它有一个选项叫做 Download Image，可以下载将图片直接通过浏览器下载到本地。但是它这块无法设置延时，也就是你点击下载以后，它会在一瞬间下载很多张图片，这要看你选中了多少张。这个对浏览器的性能来说是挑战非常大的，因为你大家看，就是浏览器它下载东西的话，谷歌浏览器下载东西的话，点击下载以后，它会在这块弹出一个这个框，你如果同时下载一瞬间下载很多张图片，它会在这边刷刷刷，就是显示很多这个框，这个对浏览器来性能来说是挑战非常大的。如果你电脑性能不行的话，一瞬间下载100张或200张，你的浏览器可能就崩溃了。崩溃的表现形式就是说它卡在那，你无论点什么，它都没反应，这时候你只能将浏览器强制关闭，然后再重新打开。所以说，不建议大家用 WebScript 下载图片。我也就没有，大家下载下来的 WebScript 插件，也就是最新版的，已经没有就是下载图片这个选项了。可能是就是开发者也考虑到这个问题了，已经取消掉这个Download Image 这个选项了。怎么解决这个呢？你将下来的链接复制到那个批量复制到迅雷或者其他一些可以下载器的里面去，用那个来下载。第八个，如果我们想选中某个元素，但是它一点击就跳转了，比如说我打个比方，比如说这是知乎的这个界面，我们如果 select 我要现在想选中这个标题，但是它一点击，它就跳到另一个页面了，总是无法选中这个标题。大家可以试一试 SPC 键，这块在下一节会讲如何使用，大家去到时候可以看一下下一节。第九个，抓取的数据只能显示为，只能导出。只能导出为 CSV 格式吗？是的，WebScript 暂时只支持 CSV 格式的导出，就说你把你就是 CSV 文件，当然不止可以用那个 Excel 打开，你还可以用其他就是文本编辑器也可以打开 CSV 文件。
文本选择器也可以打开 CSV 文件，暂时只能导出 CSV 这种格式。好，常见问题基本上就这些。如果后续大家还遇到其他问题，我们就在群里交流，或者说我总结一下问题，发到知识星球。好的。